准备发豆芽，泡了一碗黄豆，还有一碗绿豆。这个绿豆发芽特别快，泡了一个晚上已经出芽。大家好，我是小月妈妈，准备了四种材料，四个桶用来种豆芽。很多人让我水培豆芽，我也试过几次，都长得不怎么好。我现在已经放弃水培。这个桶里的是营养土，这个土也是比较轻，像有些烂的黄豆要挑出来。平铺一层就可以。这一盆是沙子。这个桶里的是椰糠。这个是买的桃粒，一共买了两斤。绿豆上面再覆盖一层桃粒。最后一步喷上一些水。这一盆是沙子的，这个沙子比较湿，就不需要喷水。轮筒种豆芽还是挺方便，直接用托盘遮光就可以，不需要再找东西盖。绿豆芽发得很不错，特别漂亮。黄豆芽没有绿豆芽粗的那么齐，绿豆芽不管用的桃粒还是叶糠都长得一样。用叶糠种的绿豆芽，它的根特别多，这不太好清理。需要用剪刀把这些根剪掉。这一盆是用桃粒种的，绿豆芽看起来太漂亮了，用桃粒种的根系也特别少，这个不需要用剪刀再剪，是不是特漂亮？用桃粒种的话，每天要喷一次水。叶糠和营养土我中间也喷过一次，只有用沙子种的那一盆一次都没有喷过。还是用桃粒比较好，根系特别少，特别干净，好清理。黄豆芽粗的都是参差不齐，用沙子种的根系还是特别多，下次试一下用桃粒种黄豆芽。这一盆是营养土，还是绿豆芽比较好种，我是比较喜欢吃黄豆芽，绿豆芽不怎么爱吃。用了四种材料种豆芽，你们觉得哪一种比较好？我觉得还是用桃粒比较好，根系少，易清理。
这个陶粒还可以反复使用。你们用过哪些方法发豆芽呢？记得点赞关注哦。